大家好，欢迎来到三叔的频道。今天呢是2023暑假旅行的第4天，其实这之后的行程基本上都是临时更改的。那今天主要的行程就是从北京飞泰国曼谷，然后再从曼谷到芭提雅。先在芭提雅海滩玩一天，溜达溜达，逛逛街，买点必备的东西，吃点新鲜的泰国小吃，也算是在完全放松的心情下，先熟悉熟悉，感受感受泰国的日常生活。所以今天就算是小朋友们在泰国旅行的第1天。早上5点半，我们就赶到了北京顺义机场。飞曼谷的飞机是8点多，咱也不清楚都需要啥手续，走什么流程，所以提前点到，就是为了确保万无一失。经过4个多小时的飞行，泰国时间中午12点半，我们顺利抵达曼谷苏万纳普国际机场。曼谷与中国是有时差的，不过只有1个小时，不用倒。下了飞机，手机一开，时间完全自动校准了。曼谷机场里基本都有中文，按照指示走就行了。小朋友们的感觉是，这机场也太大了，走了半天也走不到头。从下机到办完所有手续，大概用了1个多小时的时间。当我们历尽千辛万苦走到机场出口的时候，都已经是下午2点半多了。当天曼谷的天感觉有点热，有点潮。我一直关心的是，在哪儿能抽根烟呢？身上没有打火机，心里发慌啊。再忍一忍吧，赶紧上车。等到了芭提雅，我得第一时间先去买一个打火机。泰国开车是右舵驾驶，司机是位彬彬有礼的女士，一连说了好几遍萨瓦迪卡。别看是女士，开起车来非常利索，一点都不磨叽。上了高速那叫一个顺畅。司机把电台从泰语节目调到了中文歌曲，催眠效果立竿见影啊！刚上高速，瞬间我就睡着了。再一睁眼，马上又要下高速了，也就1个多小时的时间，很快就到了芭提雅。在经过21航站楼的时候，司机指了指外面，还给我们特别介绍了一番。不过我是基本上没听懂，只是从地图上看到过航站楼、购物中心和飞机。很快，在下午4点，我们到达了芭提雅海滩，1分钟也没耽误，赶紧用 Google Map 搜索最近的711，去买打火机和拖鞋。打火机我挑的是最便宜的，打火石的那种。实践证明，这是最正确的选择啊！因为这个打火机一直陪我回到了石家庄，这他妈真的让我很震惊啊！小朋友们穿上拖鞋，迫不及待地奔向海边。没想到前天刚在秦皇岛东戴河下海，今天他们又在泰国海边玩水玩沙子了。
海边芭提雅大街上时不时爆发出摩托车和双条车加速时发出的轰隆隆、突突突的发动机声，这给我一种错觉，老以为街道上在进行飞车比赛。随着太阳渐渐的西下，海滩上聚集的游人越来越多，有坐下来吹风的、看景的、拍照的，还有散步的、跑步的、运动的。这个时候天儿也不热了，也不潮了，连狗子也来享受轻柔的海风和绵软的沙滩了。眼看着太阳快落山，小朋友们玩的也都有点饿了。泰国这儿有什么好吃的呢？其实有什么好吃的我们也都不知道，只是听说21航站楼里面有很多小吃和餐厅。晚上7点半溜达到航站楼，顺便解决晚饭。在泰国开车是右舵，同时走路也是反的，所以我们刚来泰国基本上一直都在逆行，还好不是开车在路上。夜幕降临，21航站楼外的广场很热闹，一架飞机就是这里的标志。咱们坐这个电梯。小朋友们挑了自己好奇的食物，看看都是啥，反正我都不认识。我2个，也挺长。大约晚上9点多，吃完饭出来继续逛逛街。街上灯火辉煌，街边还有很多小吃摊位。差不多吧。没走几步就是芭提雅唐人街，这边也有最流行的路牌。我在芭提雅很想你。走在街上还有一个特征，到处都是兑换外币的营业网点。小朋友们虽然晚饭都吃饱了，但还是想去711转转，买点明天的早餐。还别说，在泰国的711密度真是不小，买东西确实是太方便了。差不多晚上10点，我们又溜达回到了芭提雅海滩。晚上很凉快，坐在海边抽根烟，真是太舒服了。泰国这边对烟限制还是比较多的，酒店里不能抽烟，只能到外面专门的吸烟区。我这晚上整理视频，再加上查阅资料，一趟趟的往外跑啊，出去一趟也挺不容易的。后来索性多溜达一会儿再回房间。说实话，在泰国这些天几乎没一天晚上是休息好的呀。到此来到泰国的第1天算是圆满落幕了。那想到泰国来玩，坐飞机之前到底都需要做哪些准备呢？咱们下期继续吧。
同一个旅程不同的主张有什么问题请留言，欢迎转发点个赞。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记得关注三叔，我们不见不散。